，Ben 大家好，我是 Ben，欢迎回到泰语歌剧练习。这一集要跟大家分享的是 “not...not...”、ok ok、k 那中文是除了什么什么以外。那在开始之前呢，先跟大家说，就是除了什么什么以外，是有可能是包含或是不包含。那这么说非常的抽象，就是呃，除了 A 以外，我什么都不要，那就是我只要 A。 那除了 A 以外，我还要做 B、做 C、做 D，那就是 A、跟 B、C、D 全部都要做好，所以就是一个小点。那不知道的话也没有关系，其实你只要会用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开始看例句喽。今天的例句比较多一点，那我会按照我刚刚跟大家说的这个分法，把例句分成两部分。那大家一定要看到最后哦。好，第一句是：缠妹妹ไม่ม <noise> ีใครนอกจากคุณ。 Nozakun，残就是女生用的我，我，my 是否定的不，ม是有没有的有，cry 是谁，所以残妹妹 cry 就是我没有谁，字面上的意思是这样。Nozakun，Nozak no 就是除了什么什么以外嘛，那坤是你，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？残妹妹 cry Nozakun 的意思就是我没有别人，我只有你。好，那第二句是 m a y อยากทำอะไรนอกจา 好，m y 一样是否定的不，อ是想要，他们是做什么事情的做。那อ、啊、ะ是什么？呃，c k d จา k 是这一课的标题，除了什么什么之外。non 是睡觉。好，那整句应该很好猜，ไม่อยากทำอะไร k n o จา就是什么都不想做，只想要睡觉。好，下一句是阿嘎拜你，我们先看一半就好，这个句子有点长。阿嘎是天气的意思。 b a b n ี是如此这样，那 Aga b a b n บ就是这样子的天气。May อ By กไปไหนนอกจากอยู诺诺่บ้าน。ไม่อยากไปไหนนอกจากอยู่บ้า是否定的不，อ一样是想要，ไป是去，ไ是哪里。นอกจาก这一课的标题，除了什么什么之外，อยู่บ้านอ是在或是待的意思，那บ้า就是家，所以อยู就是在家待在家里。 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？阿嘎ก尼ศแ白奶นี้ไ这样子的天气哪都不想去啊、呃，只想待在家里。那字面上是除了在家里之外哪都不想去，那中文就会说哦，这样子的天气哪都不想去，只想待在家。好，下一个句子是当ห了，ดแล้วจึงไ 当是钱的意思，没就是用完用光了。那了是了，所以当没了就是没钱了。正没死阿、啊、来，正是于是所以的意思。买一样是否定的不，买是买东西的买。阿、啊、来是什么 n o c k d a k 这一课的标题除了什么什么以外狂金、狂是东西金是吃嘛，所以狂金合起来就是吃的东西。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？ 当了ั了正没事而来ล้วจึงไม่ซื้ออะไร是钱用完了，钱花完了。所以什么都没有买，只买了吃的东西。那字面上的意思就是，于是什么都没有买，除了食物以外。那意思就是只买了食物，其他都没有买。呃，前一个部分呢，就是不包含的用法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包含的用法。นอกจากคนแล้ มีใครรู้เรื่องนี้บ้างนอกจากคนแล้วมีใครรู้เรื่องนี้บ้างนอกจาก一样是这一课的标题除了什么什么以外คน是你来มีใครมีช是有没่的有ใคร是谁รู้是知道เรื่อง是事情นี้是这个所以เรื่องนี้就是这件事บ้างบ้าง有点像中文的有些 好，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？นอกจากคุณแล้วมีใครรู้เรื่องหนีบ้าง？就是除了你之外呢，还有谁知道这件事情？还有哪些人知道这件事情？好，那如果还有 B 跟 C 知道的话，那就是你 A 加上 B 跟 C，所有人都知道，这些人都知道，所以这个是包含的用法。那一样，我再跟大家说一次，就是大家不懂这个包含不包含也没有关系，你会用就可以了。好，下一句是นอกจากภาษาไทยแล้ว。 ก็อย่างสอนภาษาจีนครับนอกจากภาษาไทยแล้วก็อย่างสอนภาษาจีนครับนอกจากย一ง是这一课的标题除了什么什么以外ภาษาไทย应该说了很多次ภาษา是语言ไทย是泰国的所以ภาษาไทย合起来就是泰文泰语ก็ยังย่ง是海สอน是教学的教 帕萨金一样，帕萨是语言金，是中国的，所以帕萨金就是中文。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？นอกจากภาษาไทยแล除了泰语以外，ยังสอนภาษาจีนครับ，还有在教中文。那意思就是中文跟泰文都教，两个都包含。下一句是นอกจากมีเงินเยอะแล้ว，ยังมีความรู้เยอะด้ว 好，นอกจาก一样是这一课的标题，除了什么什么以外，e 是有没有的有，เงิ是钱，y ยอะ是很多。นอกจากมีเงินแล้ว，就是除了很除了钱很多之外，ยังมีความรู是海้ y u อะด้วย。ยัง是还，咪是有，ความรู้是知识的意思。那 y u อะ一样是很多，对，就是还也的意思。所以整句就是นอกจากมีเงิ y u ยอะแล้ว，u ังมีความรู้เยอะด้วย。 除了很有钱之外呢，呃，知识也很丰富。下一句是“ n อก a า k ไม่มีเพื่อนแล้ว，ยังคิดว่าตัวเองเจ๋ง”。นอกจากไม่มีเพื่อนแล้ว，ยังคิดว่าตัวเองเจ๋ง。นอกจาก一样是这课的标题，除了什么什么之外，ไม่มีไม是否定的不，มี是有没有的有，เพื่อน是朋友，ยัง是还，คิดว่า是认为。 觉得的意思，多ั是自己，เ是很酷、很很棒、很厉害的意思。所以整句什么意思呢？k n o c k กไม่มีเพื่อนแล ng 除了没有朋友之外呢，还觉得自己很酷。好，所以两个都是事实，就又没有朋友，又觉得自己很酷。这里是包含的用法。好，那这一课的最后一句是ทํ d เงินดัง布拉เท。好，我们先看一半。 ทำงานชื่องานต่างประเทศชื่อ国外所以ทำงานต่างประเทศ就是在国外工作นอกจากการทำงานแล้วนอกจาก是除了什么什么以外การทำงาน就只是在ทำงาน前面加一个干变成名词好所以นอกจากการทำงานแล้ว就是除了工作以外ยังได้ประสบการณ์เยอะแยะมากมายยังยังายได้在这里是得到的意思得到什么东西 ประสบการ์์คือ的意思那เยอะแยะ是很多เยอะแยะ就是เยอะมากมาย也是เยอะ的意思所以เยอะแยะมากมาย合起来就是เยอะ好那整句什么意思呢ทำงานต่างประเทศนอกจากการทำงานแล้วยังได้ประสบการณ์เยอะแยะมากมาย在国外工作除了工作以外还可以得到很多的经验 好，那一样就是在国外，除了工作之外，还可以得到不同的经验，所以又工作又得到经验是包含的用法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一集 nok、ok、za 的所有内容、例句以及讲解。一样，如果各位有任何问题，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我们就下期影片见喽。Kok kum a c a 好，我哋卡。